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来测试音效江铃能处理多少首歌曲。我这里准备了是41267首，我把它全选，然后拖入进来。未响应，有点卡，稍等一会儿。再来一次。好了，现在往下滑，已经看不到接龙条了。我们点击键盘的快捷方式，看到最底部41267，文件夹也是41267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选择一个音效，选择随便选一个，我们开始试听。试听的是最后这一首。好了，不试听，我们开始制作。已经制作了4首，我们等它处理完成。做好的文件在原文件夹里，它会自动创建一个文件夹。你看这里，池中星音效处理文件夹，处理好的歌曲在这里面，后面都会有音效名字的后缀。4万1千首歌曲，我们看需要处理多少时间。右下角有时间，现在是7月17号11点52。测试速度。